夏天即将过去，加玛阿提缺利德克一家开始收拾行装，准备将500多只大尾羊转往春秋牧场。天刚亮，福海畜牧站的工作人员就登上了加玛阿提缺利德克的家门。每到转场，他们都要对全县上百个大尾羊核心种群进行筛查和鉴定。生长发育良好的大尾羊将作为种羊打上标记。筛选工作即将结束，看着这么多的羊被打上标记，加玛阿提的心里除了无比欣慰之外，更多了一份沉甸甸的责任感。从加玛阿提的父辈开始，福海县政府就开始实施大尾羊物种保护。1958年，在旗干吉迭乡组建的乌什布拉克牧场是新疆最早的大尾羊育种场。如今，大尾羊已经成为阿勒泰地区的地理标志产品。阿勒泰羊是哈萨克族牧民千百年来经过辛勤培育而形成的优良品种。由于原产地和种羊繁殖基地在福海，以伟大而著称，阿勒泰羊被称为福海大尾羊。大尾羊尾上庞广，重10斤，这是《酉阳杂祖中对大尾羊的记载。史书寥寥数语的背后，是千百年来当地牧民与羊群相互依存的生活方式。作为福海有名的大尾羊养殖专业户，加玛阿提家这只135千克的成年羊，尾巴的重量超过了30千克，达到自身体重的近1/4。身处高山和高寒的大尾羊，在尾巴里蕴藏着一个物种的生存之道，而其品种的不断优化，正是千百年转场的自然选择结果。福海县有着保存最为完整的千里牧道，崎岖的山路为转场带来了更大的考验，却也造就了福海县大尾羊的优秀基因。高强度的长途跋涉将羊群中的病弱自然淘汰，而常年的攀爬跳跃使大尾羊能够充分运动，肉质更加鲜嫩美味。当地牧民形容说，大尾羊喝的是矿泉水，吃的是中药材，走的是黄金路。作为游牧文化的符号，牧道融进了福海人的现代生活。福海新修的每一条公路都会在旁边专门留出牲畜道，每逢转场季节，往来的车辆都会给羊群让路。广阔草原之上，羊群是跃动的游牧符号，千里大转场则是人与羊共同创造的宏伟巨作，
年复一年在这片土地上演，成为福海的一道奇观。加玛阿迪·屈利德克从小就跟随家人转场放牧，漫山遍野的大北洋对他来说就像脚下的土地一样，让人踏实，让人安心。草肥则牛羊壮，牛羊将粗糙的植物纤维转化为人类所需的动物脂肪和蛋白，这是草场对牧民的回馈。为了保护草场，哈萨克族牧民们会在羊群啃噬草根之前转往下一个牧场，这样的转场法则一代代哈萨克族人从未改变。千里牧道不仅延续着草原物种的繁衍生息，也延续着游牧文化的传承与担当。